我觉得爱情就是这么难捉摸，还有又有时间性又有保存的时光，它的一定的这个时间，保鲜期啊，这个歌还不错，来给我一个 key 好不好？给你一张过去的 CD， 听听那是我们的爱情，有时会突然忘了我还在爱着你。再唱不出同样的歌曲，听到都会红着脸躲避，虽然会经常忘了，我依然爱着你，因为爱情不会轻易有悲伤，所以一切都是幸福的模样，因为爱情简单的生长，依然随时可以为你疯狂。因为爱情怎么会有沧桑，所以我们还是年轻的模样，因为爱情在那个地方依然还有人在那里游荡，人来人往。